西卡，一会儿家里有朋友来，他们要是问你，你主人平时在家都喜欢干些什么呀？你怎么说？啊，看书。那除了看书之外呢？学习。那除了学习之外呢？这是干什么呀？瑜伽垫怎么了？用瑜伽垫干什么呀？干嘛呀？做瑜伽呀。好，一会儿你就这么说啊。什么是狗狗？他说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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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